这个白色鸟人太刚了，应对阿鲁的17连定拳。这后劲真大，在他手臂上爆炸，看起来没有受到什么伤害。这时泽布拉的攻击也无缝衔接。泽布拉满嘴音波导弹，白色鸟人浑身冒烟倒在了地上。泽布拉上来查看挂了没有，不料白色鸟人突然弹起，这拳掏的我看的都疼，竟然是定拳。小样智商高，把阿鲁的绝招给偷取了，两人所剩的能量已然不多。阿鲁提议使出两人的融合技，这时白色鸟人主动进攻，阿鲁挥出数道飞叉，白色鸟人一一躲过，一脚踹向阿鲁脸门。泽布拉的机关枪攻击也只是堪堪击退，阿鲁趁机上前踢出腿刀，竟连鸟人的皮肤都破不开。阿鲁不甘示弱，17连定拳再次蓄势待发，可白色鸟人早有准备，直接避开了这一击。泽布拉的大招终于蓄力完毕，恐怖的冲击直接在地上留下一个大坑。等烟雾散去后，洞内竟然空空如也，白色鸟人强大的敏捷竟然躲开了。另一边的阿鲁也已经蓄力完毕，泽布拉明白自己再努力也打不过鸟人，为了给小松报仇，终于妥协了。打成这样，白色鸟人还能站起来，朝两人缓缓走来。阿鲁直接傻眼了，这还怎么打？可这时泽布拉却说他已经死了，自己这么多年江湖不是白混的，可那套看相我也会一点。出于对手实力的尊重，毕竟自己也打爽了，那就亲自送你一程。好大的口气！鸟人直接被熏死了，这就是得意忘形的下场。本期美食大放送，在一种稻穗弯弯的结着米粒般新鲜的鸡蛋，其名曰鲜蛋米。